大家好，今天是2024年11月7日，现在荷兰时间早上8点，中国时间下午3点。我是文佳，你正在收听的是茶歇新闻。今天节目的话题是美国大选。茶歇。茶歇，茶歇，茶歇新闻。这个星期，全世界都在关注一件事情，那就是美国的大选。美国时间星期二的晚上，大选的结果出来了。Donald Trump， 也就是特朗普，将成为美国的第47位总统。The Fox News Decision Desk can now officially project that Donald Trump will become the 47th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. 特朗普今年78岁，他也是美国的第45位总统。2020年。他输给了 Joe Biden， 也就是拜登。今年他本来要跟拜登竞争总统，但是7月21日，拜登退出了竞选，同时他把位子让给了副总统 Kamala Harris， 也就是哈里斯。从此，特朗普是共和党的候选人，哈里斯是民主党的候选人。两个党派在很多事情上有着很不一样的观点。我们给大家举几个例子。一，堕胎 ,abortion。拜登想让堕胎在全美国都合法化，意思是说，全美国的女人都可以堕胎。特朗普不同意，他说应该让每一个州，也就是 state， 自己决定要不要让堕胎合法化。二，移民Immigration。 上一次特朗普当总统的时候，我们都记得他在美国和墨西哥之间建了一堵墙。 We're going to build a wall. It's going to be built. 这样就没有人能非法进入美国。非法的意思就是不合法。在拜登当总统的时候，不少美国人对移民问题感到担心。特朗普承诺，他会把所有非法移民都送回老家。哈里斯承认，美国非法移民的问题很严重。他承诺，如果他当总统，一定会改善这个问题。三，税收 ,taxes。特朗普在2017年推出了一些减少税收的政策。拜登说，这些政策是帮助有钱人的。一个人越有钱，他交的税就越少。拜登还说，如果一家人每年挣的钱超过40万美元，就应该交更多的税。Well, if anything, would you have done something differently than President Biden during the past 4 years?
There is not a thing that comes to mind in terms of, and I've been a part of most of the decisions that have had impact. 在一个采访里，哈里斯说，过去的四年里，没有什么让他后悔的事情。不过他也说，现在他是副总统，不能像总统一样做决定。如果他是总统，会做出很多改变。我们回到这次的大选上，两个候选人只有一个目标，那就是拿到270张选举人票。选举人票就是 electoral votes。每一个州都有一定的选举人票数。每一个州的选举人票数加起来，如果超过了270张，那么我们就可以知道谁是下一个美国总统。这次大家特别关注的是七个摇摆州，七个 swing states。他们是亚利桑那 Arizona， 乔治亚 Georgia， 密歇根 Michigan， 内华达 Nevada， 北卡罗莱纳 North Carolina， 宾夕法尼亚Pennsylvania 和威斯康辛 Wisconsin。 历史上这些州有的时候选民主党，有的时候选共和党，两个候选人都希望自己能拿到摇摆州的选举人票。最后大选的结果是什么呢？特朗普拿到了277张选举人票，成功当选美国的第47位总统。哈里斯拿到的票数是224张。特朗普在竞选的时候做出了很多承诺，比如说让美国人的生活变得更好，结束乌克兰战争等等。现在他当上了美国总统，美国会有哪些变化呢？世界会有哪些变化呢？我们拭目以待。这一集的茶歇新闻播客就到这里，欢迎大家去我们的网站上看看。如果在播客里听到了你不知道的词，在我们的网站上你可以一边听一边看，还可以免费查看这些词的汉字、拼音和英文意思。也欢迎在 Spotify、 Apple Podcast 或者 YouTube 上关注我们的节目。我们会继续用简单的中文给大家带来重要的新闻。我们下期见。